哎，我来个新英雄，怎么说？可以啊。我来个新英雄，还没有玩过。瓦得很，他妈遇到这个英雄就没遇到过猛的，感觉技能 CD 很长。这英雄进去看一下，好吧？不知道是那些逼的人问题还是英雄问题，感觉是他们的人问题。My heart，噔哒啦噔噔哒啦噔哒哒啦噔哒，他的 Q 技能有点笨，我印象里他的 Q 好慢呀，这个。英雄，今天穿什么颜被色？动什么？每过25秒，出击。欢迎来到这，这，联盟。晕一个。我操！这个东西跑这么快！哎呀，日你们的妈呀！你们在干嘛嘛？我们怎么团灭了呀？我身下的这个能量条是什么意思呢？啊，就是我的被动要好了，是吧？哎呀，玩你的蛇蛇！去上吧，去上吧。你刚刚玩这个感觉都我这个密的，我这个密的，我这个没等级废了。可以。别那么上头呀，撸那个撸。这个逼三个头，呀，我哪打得过他呀？我而且 Q 技能好窄啊！欢迎你。
不讲道理了吧，这都能来弄了，没有一点点道理可以讲吧。哇，这个林哥好犀利，你好犀利呀、啊！你的技能，中一个行不行？哎，怎么有个打野塞拉斯啊？这塞拉斯哪来的呀？你中路来的吗？不是，我他妈也不知道呀！你妈老子也被干了一波，我人晕了，我操，上路三个人。英雄好玩吗？这英雄？垃圾。他大招是他妈的杀了人刷新的，感觉就失去了无限火力的比较赚的那个东西了。我猜他这是无敌，我操！三十打我们这几个，打都打不死他。这他妈大招杀人刷新好亏啊！我操！上了谁要打谁去打，看看那棵树啊，好准。那我应该无敌了吧？我这个装备，我操，这也能贴到？这跑了多远上来 K 一个头啊？日子不好过呀，兄弟们。这个林哥好兄弟，真他妈人如其名！我操，这个麦子小小好狠呀，虎鳖，大虎拆他！走了，大虎。这就空了吗？就没了吗？人家再来一枪死了，溜了。
完了呀！你们上路两个辅助怎么也烂掉了？两个肉皮怎么也烂掉了？辅助没法说，太折磨，换人了，找别人去了。好猛呀，麦子小小。Fucking King， 这个人是个。打塞拉斯得出个他妈的这个东西。虽然不想出，但还是得出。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你要冲上去，你跟我说一声。OK。你人呢？我人吗？我人在别的地方。我操，这塞拉斯，他这么能打吗？巨能打！我这个远程消耗耗不过龙宇，近战打不过塞拉斯。我感觉我这个英雄除了老六，没有任何别的东西在里面了。坏了，我他妈玩个辅助英雄，你玩个这个咋办呢？没事，能赢。上路有一个他妈林哥，好犀利，我操！哎，来人来人了！我操，这个麦子小小好猛啊！我无敌了，我满了。无敌了。我感觉我后期这个数值还蛮高的，我这个英雄。这麦子小小乱杀呀！乱杀，得帮他，得帮他。怎么就在拆了呀，兄弟们，我无敌呀、啊！这啥呀？这？我这个英雄外号叫做飞头蛮。
飞桶吗？选飞。感觉没时间，没时间 A 这个东西。我看我这根中指能有多长，很长。好猛呀，后期！哇，如果无限R可以，巨屌这个技能！哇，无限火力感觉更屌了。他们塞拉斯呢？哎呀，他们塞拉斯退了。啊！直接玩一千把。一千把吗？对，直接玩一千把。感觉前期很垃圾，后期他妈的好高的伤害呀！这个冰英雄，而且就是。就是那个R技能很屌，R技能一定要放得准，R技能放得准就乱杀。